今天反而看到一个报道，我觉得蓝营在，就是这些蓝的这个党团在这件事情上有拉出一个高度。因为我今天看到最新蓝营的回复，大概就是他们有讲到招委还是可以去谈合作的空间，也不是说每一期都是一蓝一绿一蓝一绿这样子。所以我觉得没有躺进这个浑水，起码是我觉得蛮正确的一个做法。可杨明哥也要请教一下，我们刚刚提到到底有没有所谓的卓荣泰跟林佳龙之争？但要讲到卓荣泰，也要请你让他现行一下了。我们先看卓荣泰昨天的 po 文，他讲到了。感谢所有朋友对国会稳定的忧心跟善意。立法院长选举过程当中，我们一直都是以党团决议的人选为前提来寻求国会的稳定运作，有助于国家施政的可能。第二，我并没有参加1月31号的参会跟讨论，而我跟黄珊珊委员在大概一周前碰过一次面，主要就是表达他们还是要以党团决议的人选为前提，换句话说，没有要以黄珊珊为主了。然后第三，在跟黄珊珊委员唯一一次的见面当中，我在各种讨论里面都是以游锡堃先生作为院长唯一人选来进行讨论，并没有提到游锡堃先生当院长以外的任何选项。但光是他昨天的这篇 po 文旁边的这一张就要请杨明哥帮我们来解析，他已经构成自打脸了。当然了，他后来马上这个在我发完文章，他弄了新的 hashtag 嘛，对不对？对，马上加一句。1月18日前没有发生任何事。对，你看还要特别标签起来。原本真的没有这一句，我们很确定。第一个在讲，我觉得这整件事情如果黄国昌，因为你黄国昌的那个逻辑的判断，它是在于说，因为去见的柯文哲那两个中间人，明白的表示他们是代表林佳龙。注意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讯息如果黄国昌没有鬼扯淡的话那这件事情是总统府的重大丑闻。身为总统府秘书长，派两个商人与在野党主席谈立法院长的合作，这种事情蔡英文可以允许吗？民进党可以允许吗？这第一件事情就是林佳龙的部分，当然他发声明说没有。但是他声明里面特别提到一句很有趣，他说林姓企业家与柯文哲主席阵营熟识，表达希望前往沟通立法院长选举，林佳龙仅被动被告知。那表示你知道啊，你自己证明了你事前知情啊，就算我愿意去谈这个事情，你也没有阻止啊。而且这个就是我刚刚讲到幕僚查证一定就是跟林佳龙那边确认嘛，说这个是不是你那边的意思，那就是是了嘛。所以我说这整个过程里面，我不是讲说柯文哲，刚刚有网友抖内来说什么我觉得柯文哲天真，不是，柯文哲不是天真，柯文哲就是他不是讲过吗，每个人都可以骗他一次啊，所以民进党要派不同领域的去骗他啊。因为你如果派民进党党内的人去的话，他一定说你们民进党的骗过我了啦，所以换一批，这次是有线电视大亨、光电老板，那下次是谁？下次宗教界领袖再来公庙大佬，再来什么村里长联谊会再来什么百工百业反正可以派出很多组。那问题是你林佳龙这个角色用意为何？好，林佳龙是一块，再来卓荣泰那一块，所以大家才会去思考。卓荣泰不断的强调没有游锡堃以外的选项注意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讯息。卓荣泰是要游锡堃当院长，可是林佳龙的这个代表，在柯文哲的说法是他们可以牺牲游锡堃。哇，那逮起大条啊！林佳龙是郑国会少主，居然要这个他们的这个精神领袖不要再当立法院的院长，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会有行政院长会有派系平衡的问题。游锡堃因为已经过去4年当了立法院长，所以呢，他在其他的院长的时候就不会在立法院就没有郑国会的选项，对，就不会有郑国会的人。所以如果林佳龙想要更上一层楼当行政院长的话，第一件事情就游锡堃不能当，要拔掉院长。当然林佳龙今天也发声明说，因为这是黄国昌编的剧情嘛，那林佳龙也发声明说没有，那个我还立刻刚刚这个在发声明前，我还立刻打电话给游锡堃，跟他讲游锡堃也很同意我们两个人惺惺相惜。对啊，肝胆相照，提携我的长辈，肝胆相照，这个叫此地无银三百两啊！你如果今天游锡堃会信任你，你何必打这通电话？你去打这通电话何必呢？
对不对？甚至也不用写这段出来啊。这种事情，如果你们两个没有间隙，你干嘛把这一笔把它写出来？就是因为很容易被见缝插针嘛。嗯、那我是觉得林佳龙最近这个动作有点过大了，这个很危险，很有可能目前以这一波来看，即便卓荣泰是打脸了他1月18号之前说的，但是卓荣泰得分，这一局卓荣泰得分。哦，我认为卓荣泰他只是。因为他1月18只是因为他回应一个媒体说没有，我从来没有卷入立法院，我没有去干涉哦。那个报道是讲说赖清德授意卓荣泰去处理，心腹去奔走，嘿，让他去处理、嗯、哦。然后他说没有这些，请媒体给我更正。哦，然后结果没想到黄珊珊、民众党他们就说有啊，卓荣泰有来跟我谈呐、啊。那好，你现在还可以切割1月18号以前的卓荣泰跟1月18号以后的卓荣泰，其实我觉得这也很有趣啦。哦，这实在很有趣哦。那不然我觉得。如果从现在已经就是从立法院长的选举看到行政院长的角力的话，我只能说民进党或者说赖清德这未来他还没上任，对，还没上任，下面就已经是你看这些所谓的掮客啦，哦，这种政商人脉啊，就一个一个浮现出来的时候，你觉得未来民进党那四年，接下来这四年跟媒体大佬跟光电业者的互动还会少吗？嗯，会不会还有更多的业者里面还有什么良心医师哦？这些的利益还会少吗？我真的很忧心的是，我们的执政党到处在为了一个院长选举，在跟透过的这些关系，全部都是一些乱七八糟的关系。如果今天是民进党，比如说某某某派系的某某某幕僚去拜会，然后表达这个什么，我觉得这个都很合理。结果居然全部都是要么医师，要么商人。对，其实你说陈永兴医师，他早就不是医师身份了啦，他早就变成是类似这种所谓的政治大佬了啦，就是政治人物的大佬，或者说某种程度他也是媒体的高层啦。所以这样的这些角色在里面穿梭，对民进党真的是好的吗？而这一波的破局。未来民进党恐怕就更难取得民众党的合作的罗的这个筹码了，所以我是觉得赖清德可能觉得有一种假定弄破袜，然后呢，林佳龙，佳龙，你真的太可惜了，你把你的那个台塑科的这个人脉秀出来的时候，恐怕你的大位都没了、啊。就我的了解是，游锡堃系统也有自己的游说管道了，然后听说就是陈昭之啊。哦、哈、嗯，就是、oh. 对啊，陈昭之今天还去游锡堃办公室主任的那个脸书留言啊，哇、wow. ，说什么游院长辛苦什么之类的，哦、oh. 啊，对我原本想说，那个民众党的不分区代表这个新住民的部分原来是陈昭之嘛，因为他后面刮胡是印尼啊，好冷啊，重感冒还是有想到一些不错的梗啊。陈昭之今天早上去游锡堃，就应该说院长办公室的前主任的。脸书留言的，因为他贴了一张他们办公室的合照，嗯，然后陈昭之留言说向游院长致敬，然后他的主任回他说我们都努力过了，我们都努力过了，然后这句话，然后呢，我教授立刻吃瓜，还有一句我也要向你致敬，哇，然后呢，好的去了啦，对，去补陈昭之进去算了，所以你今天就知道，也许那个印尼就是努力的成果，真的，我们都努力过了，也很努力盖过了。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能产生伽马、色氨酸等助眠因子，难怪吃了更快入睡，夜睡得更好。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对季节敏感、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还有这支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贝塔胡萝卜素、维生素 K、 维生素 C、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无塑化剂，无重金属，无人工添加物，无410项农药，无香料调味剂，无防腐剂，无色素，七大保证，七大认证，觉得好安心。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快点购下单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